调理咳嗽的天然药，错过就太可惜了。便宜又实用，它就是经常用来做菜的白萝卜。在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它生吃可以止咳宽中，煮熟可以止咳化痰。记住3种搭配，寒咳、热咳、干咳都不怕。第一节白萝卜加3片生姜、红糖1小块煮水喝，适合风寒感冒、咳白痰、怕冷、流清涕的情况。第二节白萝卜加雪梨1个煮水喝，适合肺热咳嗽时痰黄、粘稠、喉咙干痛、口干舌燥的情况。第3节呢，白萝卜加15克百合，出锅前加1勺蜂蜜，适合肺燥干咳、咳嗽没痰或痰少、喉咙痒总忍不住咳的情况。